谁会啊？对，希望以后有这个机会。是的，看到他们手上的武器也都已经装备完全了，是不是真的非常的帅气，而且又带着性感迷人的姿态呢？我唯一一次就是穿萝莉装，真的假的？因为我一直很想要自己矮一点。萝莉啊，那时候多矮，带个蕾丝或是那种女仆餐厅的，就是我一直很想去女仆餐厅打工。某 A 对，这种，哎对，某 A 对对。对，萝莉必备单品嘛，一个就是那个蕾丝头带嘛，啊，猫耳朵的那种猫耳朵，对，然后一定要有啾啾，然后再来就是蓬裙，一定要蓬裙，而且要多层次蕾丝，还有一个，然后这也要蓬袖，公主袖，膝上袜要吧，绝对领域要膝上袜要，然后要白色的。然后那个在腿上的那个环节一定是要蕾丝蕾丝造型的，对，然后最好是还有啾啾，很坚持要啾啾，这种不一样，这种也还 OK， 也 OK。今天就是你的女仆，哎，啊，谁会啊？对，希望以后有这个机会。如果是女生的话，可能都会想要问坤达哥的签名。哦，因为他是里头最帅的。就是偶像嘛，偶像派的。但是阿公阿嬷的话，可能会问台哥。对，很意外吧？因为喜欢幽默的，他就觉得台哥很照顾我，就会可能会想要问台哥的。然后所有的男士都是问还可以再帮我要一下那个温妮跟玛利亚的签名吗？什么的。哎，就是没有 key 的。Key 的歌，他跑去哪了？Key 的歌，Key 的歌的话，可能小妹妹。对啊，这个就是年纪再小还不会讲话的，还不会讲话，还在牙学语的。对。我现在身体状况很 OK 了，就是每3个月都去追踪。会不会不好？就是跟着追踪。我其实很怕，所以我在中间有段过程，我直接去冻卵，因为你知道做化疗，对，但是不得不嘛，因为如果我要做化疗的话，你知道化疗它会让你的卵巢萎缩，会变成，因为你知道女生1个月只有1颗卵子，但当你化疗之后，你可能1个月连1咪咪都没有，所以我那时候就怕，我就先去冻卵，然后现在就是每3个月就固定追踪这样。对，你有在做母片吧？每年都要哦。好，认真。今天宣传大使。对。你有话想说却苦无发声的管道吗？你对事情有不同的见解却无人倾诉吗？年轻学子们站出来说出你们的想法，让我们听听年轻人的心声。闹变风下，强力征求学生辨识，只要你敢说，我们就敢要。赶紧拍摄影片，然后发送到我们以下的信箱，就会有专人跟你联系。还有，别忘了订阅我们闹变风向的 YT 频道，按赞，开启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我们精彩的辩论哦。各位朋友，闹变风向，敢嘴就来辩。